的观众小可爱们，你们好呀，我是干吃不瘦，一饿就胖的三斤。感觉一眨眼，动物狂想曲这部神仙番剧就已经完结了，还真是舍不得呀。在上一集中，劫后余生的两个人来到旅馆，玩起了年糕欧派，气氛正火热时，春雪本能的把胳膊塞进了雷格西的嘴里。事后春感到十分抱歉，认为是自己没有做好准备，雷格西则表示完全没关系，男人只要放着不管，很快自己就会好的。不过身体的本能倒也提醒了他们，狼和兔子并不是那么容易就能亲近的物种，所以当天晚上两个人就只是很平静地睡了一晚。然而哪怕仅仅是这样，只要身边的春还活着，还存有体温，对雷格西来说就已经十分满足了。第二天回到学校后，雷格西便住进了医务室，朱诺是第一个来探望他的，因为之前雷格西告诉他说，同种族间相互触碰的话能让内心放松，所以朱诺是特意赶来让雷格西尽情地触碰他的。面对这猛烈的攻势，雷格西他完全不接招，这一局朱诺完败。不过从医务室出来，朱诺就碰上了春，他二话不说就追上春，一个壁咚把春摁在了墙上，一通猛吻后便确信春和雷格西没有过。话说之前雷格西发现春和路易有关系是闻出来的，现在朱诺发现春和雷格西没有关系也是闻出来的，难道犬科动物的鼻子还有这么神奇的功能吗？好在这个结果朱诺很满意，而后便自信地对春宣战，说会在陨石祭上以女人的身份赢过他。说到陨石祭，本该在此时主持全局的路易却没能从狮子族赶回来，也没人知道是他保护了雷格西和春，关于他的消息就只剩下一则报道他下落不明的新闻。第二天晚上的陨石祭，朱诺一袭红衣惊艳了所有人，不过雷格西依旧不心动，因为路易不在，朱诺便自然而然地成了巨兽的主心骨，也多亏了他，社团的表演才得以顺利进行。雷格西想着之前与春约定会在这天晚上跟他告白，便在会场四处寻找春的身影，可此时的春呢，正望着台上的朱诺，他惊叹于肉食动物的强大与美丽，相比之下他真的太渺小了。此时此刻这种感觉让他无比的想依靠雷格西，所以春便想着这一次告白的话就由他来说吧。可是雷格西刚刚找到春，一束追光灯就朝他们打了过来，两只紧握的手也下意识地松开了，原来是因为朱诺当众公开了雷格西英勇救兔的事迹，紧接着雷格西就被拉上了舞台。借着这次机会，朱诺不仅向所有的动物证明了肉食动物心怀怜悯，拥有高尚的品德，在一定程度上缓和了草食动物与肉食动物之间紧张的关系，同时也是在向春宣告，只有他才能与雷格西如此登对，只有他们结合才经得住世俗的打量。紧接着朱诺就拉着雷格西去参加点灯仪式，这是恋人之间才会进行的仪式，不过随朱诺怎么说，雷格西的心都是不会变的。他赶紧逃出来找到春，此时的春就像喝下了一整坛醋一样，而且已经到了那种骨头都被泡的酥软，撒上辣椒就可以吃的程度了。雷格西一路追着他来到了天台，那句藏了很久的喜欢也终于在这万盏灯火的照应下说了出来，两颗想要彼此拥抱的心如今终于站在了同一起跑线上，从此以后只要一起向前走就可以了。到这里，动物狂想曲第一季的全部内容就已经结束了。至于路易的下落，最初校园内食杀羊驼的凶手到底是谁，还是给观众留下了悬念。不过别担心，因为第二季已经决定制作了，实在等不了的小可爱们还可以先把漫画追起来。视频的最后呢，三斤想跟小可爱们一起聊一聊我对春这个角色的看法，当然啦，纯属个人观点，无论你跟三斤想的一不一样都可以说出来跟大家分享一下。很多小伙伴都表示对春喜欢不起来，觉得他很渣不检点，三斤倒觉得我们本就不该用现实中的价值观去评判他们，因为动画中所呈现出来的本就是一个正在追寻平等的社会，看似和谐的动物关系实则需要依托于黑市的存在，所以实际上只要肉食动物还存有本性，草食动物的生命就时时刻刻都在遭遇威胁，这也是造就了春对于自我随意态度的主要原因。但是随意的态度并不等于认同，如果不是种族弱小，他也想要停下来，直到遇到雷格西，他才开始真正的认识自己，重视自己。除此之外还有一方面原因，就是动画化的内容有限，并没有把关于春的全部都展现出来。如果结合春之前的经历与之后的变化来看，三斤相信讨厌春的人一定不会这么多。好啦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关于雷格西的故事我们下一期再约吧。最后喜欢三斤的话，不如点个关注再走吧，爱你们哟。